会那种大人有小孩也有。可以帮你查查看，稍等一下。这个帮我找看我们 A 罗吧。好啊。这个有没有小朋友有？这个我帮你查查看哦。大人小孩都有的是这个。两件我都试试看。好啊，你都穿穿看。谢谢。不会。你觉得很好看吗？真好看。是吗？那个肉瓜子前面什么样都好看。那就这个了。这个。但要看小孩有没有。看过去。149。我想教大家一个秘籍。来去四川的东西拿一下，然后给我代购的朋友。那省多少？半年时间。应该省了1000块吧。这个我觉得 logo 多亮哦，对，兄弟，我穿上去，我这个自带发光，有发光吗？没有，这不行，所以感觉还是这个最好。对啊，这家小姐服务我们服务的蛮辛苦，要不要直接买？有一点非常美式的用户，不能这样，我在搞什么东西？还是要代购，还是要代购？感觉挣扎，看起来很生气，要狠下心来吗？要成功就要狠，要狠，出去心肝两怕成受不满。我怎么狠下心对他这样？我好坏，我以后一定会管，不会报应。没关系，不然我再看一下，谢谢，谢谢。不会，谢谢。你拒绝他，我现在好想回去，我的心好痛，我的心好痛。我受不了。白色的配偶号，还是帮我包起来吧。好啊，你还是喜欢哪一件？对。好，你等我一下。应该是年纪更小。因为看起来现在年纪也很小。啊，回答不出来。问你这个问题，但我刚刚没机会，我是白痴。对。谢谢你喽，谢谢， okay, 有需要再过来。你可以加个 LINE， 我传贴图给你。如果你有问题，也可以直接来上面问。好，谢谢你，谢谢，拜拜。拜拜。你要的太烂了，现在可以跟我朋友讲，我女朋友了。不是，不是，我再跟我朋友讲，现在只需要小孩子。喂喂喂，我现在那件我只需要小孩子的就好，大人的我自己先买。哦，你买了？对啊，我这样价差会差很多吗？应该会不少。哎呀。我买了他15000吧，那应该还好，我只差4000。4500，没事没事，我手机还拿得住。那店员太正了，没办法，我受不了这个诱惑。OK， 好，对吧？感谢感谢。不会不会，好，拜拜。好，拜拜。4500。你不要那么没自信呐、啊，就是剪坏个头发而已，头发还会再长啊，没有那么严重嘛，对不对？最近呢，要去剪个刘海，剪坏，你们看到了？他现在整个叛逆，不受控。他以前都跟我讲英文的。哦，没听过他说一次。所以我们现在就一招了，来代购一个礼拜，不能刚到。小朋友跟我一模一样，我们直接改成狗可以穿的。这是一个钱的味道。我们这次的计划是这个样子，我让库奇穿上这件衣服，然后我跟他穿一模一样的套装，我们就走出去秀给那些有养狗的人看。他们一看到，哼，怎么会有这样的衣服，我也好想要，那这去哪里买？这时候呢，我们就推荐他跟我们代购的朋友买，那我们再帮他制作一模一样的套装，看他想要什么，我就帮他客制化。这时候直接从中间赚价差，就不用很辛苦像那些很可怜的代购小妹还问人家你要不要买啊什么的。可是呢，这个计划现在已经毁掉了。这个衣服做好已经差不多4个月，我们那时候3-4天就做好，但是前一天库奇的身体就突然出一点问题。一开始我们以为是肠胃炎，因为他就吃什么东西就吐，我们就先带他去做检查，吃药嘛，打针啊，打点滴什么。每一次吃完药好了3-4天就会再继续吐，那过程中换了6家医院不同的医生，每一间医院能够做的检查跟治疗我们通都试过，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我们做多少努力他就是好了大概1个礼拜他就会再继续吐。他现在就从原本的12公斤瘦到只剩下不到7公斤，过程中我大概也花了20000，所有的检查都有费用，但是都没有用。最主要不是说这笔钱花多少，是花了这笔钱下去，通通都没有看它好转，反而是一路往下掉。我们也怀疑是不是有肿瘤，因为它的公斤数掉得不太合理，也怀疑说血液寄生虫啊什么，所以我们能够做的通都做。然后今天下午我带他去找很厉害的超音波专科的医师，听说这个医生是很有经验，他可以照出很多别的医生看不出来的东西。我想说就去试试看。刚刚我接到医院的电话，他说有照到一些不寻常的异状。我现在也不知道怎么讲，就是感觉。估计好像真的快不行，就是再试试看。如果能够把他救回来，当然不管做什么努力，我们都会做。这真的是蛮束手无策，不知道到底什么原因。不管怎么样，我们就先去医院看看吧，走吧。那下一步呢？你可能要考虑开腹采样，因为我刚才说怀疑肿瘤嘛。开腹是怎么样？就像我们手术一样，肚子切开，把肠子拿出来，切一小块下来，去确诊它是肿瘤、癌症，还是说只是单纯发炎。肠子拿出来嘛，可以确定一下它是不是异物，若是就直接把它拿掉。这是我的建议。Okay. 现在就是它有点脱水，因为它都没吃东西，可以考虑就是让它留月八打点，把水都补好，养分上补一下，我们就安排的时间来手术。如果没有其他问题，就麻烦你帮我办个住院。OK。他的状况好，
这个影片呢，就是我们在确定他的肠子有没有渗漏，他的这个腹膜包含他的肠都在发炎。OK， 礼拜天就已经把他肚子洗干净，都装上那个引流管，因为他里面发比较严重，引流管它有点塞住，流出来的量变得比较少，剩下里面的细菌就是靠我们现在抗生素去做治疗。这么多抗生素里面只剩下这个有用，所以它是一个很强的细菌。那如果再对这些抗生素又产生抗药性的话，基本上就没有药可用。简单讲就是能做都做了，现在就是看它能够回到什么程度。如果你现在输血当然会有帮助啊，可是狗狗输血其实那个费用也蛮多的。多少钱？目前行情是一星期大概可能60到80，那我等一下先帮你算一下他现在的状况需要输多少血。我们总结一下他整个事情的经过，一开始就是慢性呕吐嘛，体重下降嘛，之前在其他医院检查是找不出原因嘛，后来我们就发现就确定说他的肠胃量塞住，甚至有一段肠子发炎严重，怀疑有肿瘤。那这部分就是等报告管告诉我们到底是发炎是肿瘤，那至少异物症是确定已经排除了。在手术过程中，我们发现他肠子有发炎很严重，细菌就已经跑到腹腔、心脏、腹膜炎。因为他整个腹腔已经感染了，所以他现在有败血症的问题，导致他有贫血。所以我们现在就是要再把他贫血拉上来，看他能不能撑过接下来的治疗。结论就是这样子。如果没有问题的话，那我就帮他算一下他应该输多少血，然后再跟你讲，然后到时候你再去买。我们稍等一下。接到医院的电话，枯竭了，我不知道里面，但是可能性很大。然后我讲他败血症，如果不剖开肚子清理伤口的话，就是安乐死。看我要不要剖开，再动一次手术。那我当然动啊，对吧？他是我弟弟嘛，我当然会动啊。只是医生跟我说，因为所有的抗生素对他这次的细菌感染都没有用，只剩一种有用。如果动完那一种还是没有办法细菌降下来的话，安乐死也会对他比较好。对，我所有努力都做了，该做的检查、手术什么，3-4万我通通都花了，我只是希望他可以回到我身边。我也都没有好好的去陪伴他。是几个月前，有一天我突然觉得，不管我怎么对他，他都还蛮爱我，所以我就想留点回忆吧，我们来拍点东西，我们来做一些有趣的事情。才刚开始，他就出问题。原本以为是很严重的疾病，肿瘤啊什么，7公分吧，肠子坏死。我就跟医生讲说，不然这一段不要，好的部分接起来。处理完拿出来才发现，我所有检查通通都白做了，里面从头到尾都卡了一个玉米梗。但是不管怎么照，做什么样的检查，就是照不到，就是看不出来。所以他吃什么就吐，然后发炎，很像肠胃炎，很像胰脏炎，也很像肿瘤，因为肠道病变。因为我家很常会有外人出入，有些人吃完东西放在地上，放在那里，狗就跑去吃，就吃到了玉米梗。我不知道还能做什么，这一两天会知道他会不会饿死，或者是可以救回来。但是我真的好想休息，真的很想休息一下。进来，好，来，哎呀，这个药拿着，这个是回家的注意事项，你可以回去看。谢谢，不会，拜拜。来，过来，过来。出院呢，回家。哦哦，哇，啊啊，我要住院了。我都搞完。干，不要，你不要再踩了。啊，干，哎。我也不要破坏，不是你欢迎他一下可不可以？他刚回来，说点好听话啊！操蛋，来，过去，过去，过去，来，你看他，你看这个，哦，你们两个怎样？这样什么意思？我们现在不是要温馨大团圆吗？你刚出院呢，哎，他刚出院呢，跟他说点话，有什么话跟他说？我以为我们会很完美的 ending， 他终于出院了，我很感动，一回来。所以他当初快出师，你很爽是不是？还是玉米梗是他给的？从来没有想过，库奇居然就真的这样回到我身边来。因为在前几个礼拜，他的状况一直是很糟糕的，都没有好转。突然医院打电话过来说，哎，库奇过两天可以出院的时候，我当然开心。可我下一秒马上就觉得，会不会只是医生他觉得库奇要不行，他不想承担这个责任，所以就赶紧把库奇管丢过来。是我真的看到他活蹦乱跳，开始吃东西。然后喝东西、排便什么都是正常的，精神各方面越来越健康，我才觉得原来他真的回到我身边了。因为这一切都来得太突然、太不真实，这个又不是漫画电影，怎么会有这种奇迹？其实我自己心里面就是有一种
赎罪感。我觉得过去我从来都没有好好关心他，我就觉得很愧疚。所以为什么什么方法我都尝试，只要他每次看到我他还会站起来，只要他没有放弃，不管花多少钱，就算把我朋友的钱都花掉，我就是要把他救回来。因为我就觉得那种愧疚感在我心里面，那种我都没有好好的去爱护他，这种感觉真的很难受。我会这样讲这个原因的，因为一开始他是我爸爸的狗，我爸爸过世之后，我看到他就想到我爸，我就过来把他送走。过了两三年他又回来，我一样没有好好的去关心他，因为我就觉得他可能过了几年他又离开了。我为什么现在要为你付出这么多感情，让我自己来难过？我知道其实很多人谈恋爱也会有这种心，我现在付出这么多，你离开我怎么办？干脆不要付出。所以我从来也不觉得说我那样子想是一个很不好的事情。发生这件事情的时候，就才回想到很多的画面。以前他看到我，他都是低着头，比较害怕，他都觉得我会遗弃他。你有感觉到吗？以前刚来的时候，他都躲在角落，他都躲在角落。但是他现在，我每天陪他玩，陪他睡觉，看到他吃东西，我就很开心。我就真的爱他，为他付出我所有的爱。我才发现，原来当你真的爱别人的时候，他给你的也是同样的感受。我也发现他爱我，他每天都会叫我起床来陪我。对我笑，我觉得这一次的事件也是让我学到了怎么去付出爱。我也蛮感谢医生帮我把他救回来，我也不会去怪我朋友把东西放在地上，因为其实回归到根本，这就是我自己的问题。我没有好好的关心这个家，所有事情，所有的人。我因为一直去想的都是我们的目标是什么，都没有好好停下来去看一看身边的人过得怎么样，发生了什么事情。我以为我很照顾大家，因为我总是让大家是有钱的。我觉得我用最肤浅的方式在关心别人。如果我用这种方式，以后跟谁交往，我有了小孩，我觉得他们也不会幸福。我知道很多人真的也会这样，就是啊，我不是付了钱吗？啊，我不是也付出了吗？但是没有，有的时候你满足的只是你认为别人的那个需求，可是他心里面要的不是这个，他真正要的可能就只是真的让他觉得你很爱他，那个陪伴，那个关系，那个是一天一天累积起来，不是你现在给他多少钱，他就会有的感觉。我真的觉得这个体会，我一定要跟大家分享。到底你的小孩、你的宠物、你的恋人。任何一段你很重要的亲密关系，他真的感觉到你爱他，还是他觉得很害怕被你遗弃？虽然跟我一开始想要拍的东西不太一样，可以真的好好去思考一下。也就这样吧，好棒棒！干你老师嘞，40万可以买2只柴犬呢！啊，不演了啦，这里，这里，这里，喂。哪一只手？错了，笨狗，这一只。啊，现在呢，狗是回来了，我们终于也一起穿上这套衣服。但是我的猫，他妈的，昨天我朋友来家里，妈的阳台门没关，我猫直接跑出去，还不是你出事，就操蛋出事。啊，怎么回事啊？然后我跟你们讲一下，因为我原本是要拍关于我们做这件衣服代购赚价差嘛，所以我们这一套衣服一大一小，我总共买了3套。我想说，我朋友可能突然就想要，我就马上脱手给他，从中间赚价差。结果怎么知道拍一拍，结果跟我想象的完全不一样，我也没往那个方向走，所以我现在这边就多了2套一模一样的衣服。啊，既然多这两套衣服，我现在也不会往那方向拍了，干脆就来办抽奖好了。我就付费订阅直接抽一套，有看影片的你就底下留言，我用代购的方式买这样一大一小要多少钱？因为这样一大一小，如果你去专柜买的话，大概要2万到2万2之间。但是如果是代购的话，你猜看多少钱？谁猜的最精准，那套衣服就他了。就这样，明天我们要穿这样去联谊，可以吧？不要吃了，你现在太胖了，不要吃了，没了。明天要去交女朋友了，不要闹，不要吃了。好了，就这样了。